生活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没有阳光；智慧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。莎士比亚装傻的好也是要靠才情的，他必须窥视被他所取笑的人们的心情，了解他们的身份，还得看准了时机，然后像窥视田眼前每一只鸟雀的夜莺一样，每个机会都不放松。这是一种和聪明人的艺术一样艰难的工作。莎士比亚一切朋友都要得到他们忠贞的报酬，一切仇敌都要尝到他们罪恶的苦悲。莎士比亚没有德性的美貌，是转瞬即逝的。可是因为在你的美貌之中，有一颗美好的灵魂，所以你的美貌是永存的。莎士比亚万事总居首权力派，不能但问良心。莎士比亚爱和炭相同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。莎士比亚一套衣服、一顶帽子的式样时髦不时髦，对于一个人本来是没有什么相干的。莎士比亚只需一阵烈风就能把乌云吹散，并不是每块乌云都能引起一场风暴。莎士比亚失去了诚信，就等同于敌人毁灭了自己。莎士比亚，我荒废了时间，时间便把我荒废了。莎士比亚，爱情是叹息吹起的一阵烟，恋人的眼中有他净化了的火星，恋人的眼泪是他激起的波涛。它又是最智慧的疯狂，更喉的苦味，吃不到嘴的蜜糖。莎士比亚，青春是块原料，迟早要制作成型。莎士比亚，青春的特征乃是动不动就要背叛自己，即使身旁没有诱惑的力量。莎士比亚，若有旱烟，其实岂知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，结果总是在骄傲里毁灭了自己。莎士比亚人的一生是短的，但如果卑劣地过这短短的一生，就太长了。莎士比亚，您的花言巧语对于了解您的人来说，是足以泄露您的空虚和弱点。莎士比亚人在不走运的时候，总是带出一副老。莎士比亚，爱情不过是一种风。莎士比亚，报复不是勇敢，忍受才是勇敢。莎士比亚，自古红颜多过命。莎士比亚，人类是一件多么了不起的杰作，多么高贵的灵性，多么伟大的力量，多么优美的仪表，多么文雅的举动，在行为上多么像一个天使，在智慧上多么像一个天神。宇宙的精华，万物的灵长。莎士比亚，漂亮的阐发给俊俏的脸蛋平添光彩。莎士比亚，直到再找不到对手，才收藏起自己的剑锋。莎士比亚，人生苦短，若虚度年华，则短暂的人生就太长了。
莎士比亚90上得来的朋友，等到酒尽樽空，转眼成为路人。莎士比亚时间老人自己是个秃顶，所以直到世界末日也会有大群秃顶的徒子徒孙。莎士比亚爱情不是花印下的甜言，不是桃花源中的蜜语，不是青年的眼泪，更不是死硬的强迫。爱情是建立在共同语言的基础上的。莎士比亚天色越是晴朗空明，越显得浮云的浑浊。莎士比亚名字有什么关系把玫瑰花叫做别的名称？它还是照样芳香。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结。莎士比亚音乐有一种魅力，可以感化人心向善，也可以诱人走上堕落之路。莎士比亚谁想要马高山夷为平地？当一座山推倒以后，另一座山又已经堆了起来。莎士比亚毒药有时也能治病。莎士比亚从各方面对习俗的质疑，是每一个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。真诚的爱情永不是走一条平坦的道路的。莎士比亚没有力量的意志，就如同假装士兵的莎士比亚生命的短促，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遥远的后世。莎士比亚时间正像一个趋炎附势的主人，对于一个邻居的客人不过和他略微握手，对于一个新来的客人却伸开了两臂，飞也似的过去抱住他。欢迎是永远含笑的，告别总是带着叹息。莎士比亚不应当急于求成，应当去熟悉自己的研究对象，锲而不舍。时间会成全一切，凡事开始最难，然而更难的是何以善终。莎士比亚大海有崖岸，热烈的爱却没有边界。莎士比亚，我们宁愿重用一个活跃的侏儒，不要一个贪睡的巨人。莎士比亚书籍是人类知识的总统。莎士比亚爱和炭相同，烧起来的没法叫它冷却。莎士比亚，假如我必须死，我会把黑暗当作新娘，把它拥抱在我的怀里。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。莎士比亚血液中的火焰已燃烧起来，最坚强的誓言也就等于草杆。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。生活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没有阳光；智慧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。莎士比亚白糖上面浇蜂蜜，蜂蜜上面盖白糖。莎士比亚心灵的伟大表现的并不明显，因为莎士比亚尿泡虽大无精长，平驼虽小压千斤。莎士比亚有德的妇人，即使容貌丑陋，也是家庭的装饰。
莎士比亚书籍是全世界的营养品，生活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没有阳光；智慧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鸟儿没有翅膀。莎士比亚演戏的好像总是那3个人丈夫，莎士比亚竟有爱早，还是爱逐境迁。莎士比亚勇气是在磨练中生长的，莎士比亚爱和碳相同，烧起来得设法叫它冷却，让它任意着，那他就要把一颗心烧焦。莎士比亚理智可以制定法律来约束感情，可是热情激动起来，就会把冷酷的法令灭弃不顾。年轻人是一头不受拘束的野兔，会跳过老年人所设立的理智的樊篱。莎士比亚，你要看见朋友之间用的这不自然的礼貌的时候，就可以知道他们的感情已经衰落。莎士比亚生命短促，只有美德能将它流传到辽远的后世。莎士比亚不要指着月亮起誓，它是变化无常的，每个月都盈亏圆缺。你要是指着它起誓，也许你的爱情也像它一样的无常。莎士比亚最深刻的真理是最简单和最朴素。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患难相济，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。莎士比亚人世间的贺光荣，往往产生在罪恶之中，为了身外的浮名，牺牲自己的良心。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，行为才是中心的最好说明。莎士比亚正像太阳会从乌云中探出头来一样，不依粗俗，可以格外显出一个人的正直。莎士比亚，谁告诉我真话，即使他的话里藏着死亡，我也会像听人家恭维我一样听着他。莎士比亚一切礼仪都是为了文饰那些虚应故事的行为，言不由衷的欢迎，出尔反尔的殷勤而设立的。如果有真实的友谊，这些虚伪的形式就该一律摒弃。莎士比亚，我承认天底下再没有比爱情的责罚更痛苦的，也没有比服侍他更快乐的事了。莎士比亚衙门8字朝南开，有理无钱莫进来。莎士比亚忠诚的爱情充溢在我的心里，我无法估计自己享有的财富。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的华丽精致，会把平行线刻上美人的额角，会吃掉稀世珍宝，天生丽质，什么都逃不过他横扫的镰刀。莎士比亚英雄诗时把头低，凤凰落甲不如鸡。莎士比亚任何一种兴趣都包含着天性中有心。莎士比亚有力的理由
造成有力的行动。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。莎士比亚抛弃时间的人，时间抛弃他。莎士比亚在紧张的行动中间，言语不过是一口冷气。莎士比亚良心无非是懦夫们所用的一个名词，他们害怕强有力者借它来做搪塞。莎士比亚洪水可以从涓滴的细流中发生。莎士比亚爱情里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，那就不是真的爱情。莎士比亚淳朴和忠诚所呈现的领悟总是可取的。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，正直的人绝不胆怯。莎士比亚行为无价宝，甚为护身术。莎士比亚有德必有勇，正直的人绝不胆怯。莎士比亚为剑往往是非野心的阶梯，凭借着他一步步爬上了高处。当他一旦登上了最高的一级之后，他便不再回顾那梯子，他的眼光才夺目仰望云霄，瞧不起他从前所视为凭借的低下的阶梯。莎士比亚最理想的境地既不可达，人